三至二节我们来介绍第一种例举，就是所谓一个力量对一个点所产生的例举。力量对一个点所产生的例举，你们事实上同学们在国小就学过，任何一个力量对一点所产生的例举，就是得我的力量大小乘上它的力臂。这各位在国中就学过，不是国中，国小就学过这个例举。这个例举就跟你们国小学的是一模一样，但是我们现在主要让各位是了解如何利用向量来找力。为什么？因为如果我们是一个平面，就是力量跟这个点在同一个平面上面，我很容易找到我的力臂，那个不难。可是如果是空间问题的时候，空间的一个力量对空间中的某一个点，你要算它的力矩，那个时候你就会发现你要找到它的那个力臂啊，因为空间几何三维的几何都比较啰嗦，没有那么容易。而这边我们就是告诉各位，可是如果我们是利用向量来找力矩比较容易。因此第三章的重点两件事情，第一点我们会告诉各位如何利用向量的计算来计算出一个力量对一点的力矩。第二个很重要的是告诉各位，一个力量对一点的力矩，它主要是代表什么物理意义。那是我们这一节两件事，也或者应该是反过来说，学完了这一节以后，你们会知道如何利用向量的乘法来找力矩，以及一个点对一个力对一点的力矩物理意义是什么。好，那首先呢，请我跟各位简单的回顾一下，这个你们是学过的，就是向量的向量乘法。我们知道向量两个向量相乘，可能成结果是一个向量，可能结果是一个存量。我们现在跟各位介绍的是向量，所谓的 vector product 向量积，就是两个向量 b cross q， 我们用这个差 cross 叫 b cross q 等于 v， 这个就叫做向，就是所谓的向量积。为什么是向量？因为乘出来的结果是个向量。有没有人把这个叫做 cross product？ OK， 所谓的差积，就是因为我这符号用的是一个差。OK， v 等于 p cross q， 那如果 p cross q 等于 v， 也就是说 v 是 p 跟 q 的 cross product， 这个 v 有三个特性。第一点， v 是一个向量，而且是向量，这个向量它的作用线或是方位线基本上就是垂直 p 跟 q 的平面， p 跟 q 会构成一个平面，我的 v 一定垂直于 p 和 q 的这个平面，这是第一个。第二点，这个 v 的大小等于 pq sin 西塔，其中 sin 西塔你们注意一定是 p 跟 q 尾巴对尾巴然后所形成的角度，也就是说如果这个是 p，这个是 Q， 我的细打不是这一个，要把这个慢慢延伸到这边变成这样子，然后这个才是我们的细打。 P 细打一定是 P 跟 Q 尾巴对尾巴所夹的角度，它的大小就是等于 PQ 散于细打。最后好，我知道 P cross Q 等于 V， 我知道 V 的方向，那个方位线我知道 V 的大小，那它的方向呢就是各位所熟知的，我们用下面这个图，大家所看右手螺旋一定是从 P cross 到 Q 拇指指的方向，就是我这个向量积，这个向量 V 它的一个方向。如果这两个向量 P 跟 Q 万一它们的作用线或是方向方位线是互相平行，那不管他们是同向还是反方向，如果 P 跟 Q 的方位线是互相平行，那它所夹的角度细打不是零就是拍。那我们知道散以细打零，散以零或者散以拍都是等于零，所以这个时候我的 cross product 就等于零。
两个向量只要作用线或是方位线互相平行，不管同向异向，它的 cross product 一定是零。反过来讲，如果我们说我知道有两个向量 P cross Q 是等于零的话，那只有三种可能，不是 P 的大小等于零，就是 Q 的大小等于零，要不然就是这两个向量是互相平行的。好，这边有一个向量的 product cross product 跟几何上的关系， P cross Q 基本上就等于 P 跟 Q 这两个向量形成的平行四边形的面积。这我们很快跟各位说，这很单纯，假定这是 P， 这是 Q， 那这两个向量会形成一个平行四边形，而这个平行四边形我们知道就是底层高，可是你们不要忘了 P cross Q 的大小就是等于 P 的大小乘以 Q 乘以sin 西塔， Q sin 西塔不就是这个高，因为这边就是西塔，所以很容易的看出来所谓的 cross product 的结果 PQ sin 西塔就是等于 P 跟 Q 尾巴对尾巴所形成的平行四边形的一个面积。这个是典型的 cross product 跟一个几何上的一个关系。 OK， 基本上我们会把这个当作一个工程常识，各位要稍微记一下。然后第一点，我们知道这个 cross product 可以满足分配率，就 P cross Q1 加 Q2 等于 P cross Q1 加上 P cross Q2， 基本代数这个算术上面数字相加减有三个定律，你们知道一个叫做交换率，2乘3等于3乘2，一个就是这个分配率，二乘上三加五，二乘上括号三加五等于二乘三加上二乘五，还有第三个叫做结合率，二乘上括号三乘五，也可以写成括号的二乘三括号乘以五，这是我们一般在算术运算上的三个定律。那我们来检查这个向量 cross product 有不满足，第一个它满足分配率，然后很明显，因为用右手螺旋 P cross Q 拇指是朝上，那 Q cross P 拇指就朝下，所以我们知道 P cross Q 是等于负的 Q cross P， 因此它不满足，记得它不满足，因为它差一个负号。那至于呢结合率它也不满足，也就是说 P cross Q 再乘以 S， 或是把这个括号搬到后面，这个我们用一个很简单的例子各位就可以看出来。假设这就是荧幕这个平面，这是 P， 这是 Q， S 我们就假设 S 垂直于 P 跟 Q 的平面，所以第一点P cross Q 得到的结果一定平行于 S， 一定平行于 S， 那在 cross S 一定是等于零。但是如果我们先拿这个 Q cross 这个 S 呢， Q cross S 一定是在这个平面上，但是不见得是在 P 的方向，这个可能会变成这个，我画的这个虚线可能就是 Q cross S，那就很明显不等于零。所以这只是一个简单的例子，让各位了解像 cross product 不满足结合率，不能随便应用。结合率，好，我们刚刚前面定义的 P cross Q 的大小是等于 PQ sin 西塔，那如果我要计算 cross product， 真正的问题出在哪里？我要知道它的 P 跟 Q 的夹角是多少。你不知道西塔，你算不出它的 cross product 的大小。那就讲呢，空间两个向量算它的西塔不见得好算。所以我们一般来讲，就像我们前面讲加法一样，我们就算计算 cross product， 我们通常也是用分量，找出它的分量。好，现在假设
IJK 是我现在的坐标系统，分别沿着 XYZ 三个方向的分量。那第一点单位向量，那很明显 I cross J 依照右手螺旋，因为我们讲的都是右手螺旋坐标， I cross J 等于正 K， 反过来讲 J cross I 呢就等于负 K， 如这两个图所示的， J cross I 等于负 K。 那同样的道理，我们可以得到 J cross K 会等于正 I， K cross J 等于负 I， K cross J 等于负 I， 或者说是 K cross I 等于正 J， I cross K 等于负 J。 这三个，这个各位熟悉的话很好，不熟悉现在一定要记。它就像我们右下角你们课本上建议这个图，你就把 IJK 反时针画一个圆，然后 IJK 反时针写，只要是顺着反时间的顺序，就是 I cross J 一定等于正 K， J cross K 一定等于正 I， K cross I 一定等于正 J， 反时针走的一定是正，反过来若是顺时针走的，比如说 I cross K 就是等于负 J， J cross I 等于负 K， 类似这个样子。但是这个各位一定要牢牢记得，因为这个将来会用在我们如何计算 cross product。 那同样的道理，如果是自己个说 I cross I， 不要忘了它的西塔是等于零，因此 I cross I J cross J K cross K 都是等于零。有了这个以后，我们现在可以利用分量来计算一个 cross product， V 等于 P cross QP 呢，我们可以写成三个分量 PXI 加 PYJ 加 PGK， Q 也可以写成 QSI 加 QYZ 加那个 QGK。 然后比如说第一个，这个就是一直展开来，那如果是 I 乘以 I 一定等于零， I 乘以 J 就等于 K， 这边的 J cross I 呢就等于负 K。 那通通展开，这个等于是有九项，展开来有九项，其中有三项等于零，就 I cross I， J cross J， K cross K。 然后有两项分别等于正 I 负 I， 有两项等于正 J 负 J， 有两等于正 K 负 K。 我们把通通是 I 的项并在一起，通通是 J 的项并在一起，通通是 K 的项并在一起，就得到你们现在看到的荧幕这个式子。也就是等于是说，一个向量 V 如果等于 P cross Q 的话，它在 X 就 I 方向的分 I 方向的分量等于是 PYQZ 减 PGQY， 在 J 方向的分量呢是等于 PGQY 减掉PGQX， 对不起，减掉 PXQZ， 在 Z 方向的分，在 Z 方向分量就等于 PXQY 减 PYQZ。 但是这个式子各位不要记，你从这边这个式子展开来会得到这个结果。但是我们发现很巧，这个式子同时等于这个行列式，第一行是 IJK， 第二行就是第一项三个分量 PS PY PG， 第三列呢就是第二个分量 QS QY QD。 你把这个行列式展开来，刚好就会等于这一个。所以我们一般为了怕出错，因为行列式各位是很熟的，三乘三的行列式，所以我们一般在计算 cross product 都是用这个行列式来算。第一行是 IJK， 第二行是第一项的三个分量，第三列呢是第二项的三个分量，这个展开来就等于这个。当然如果说我们这个 V 有三个分量，就是我们讲的这就是 X 方向的结果， X 方向的分量， Y 方向的分量， Z 方向的分量。前面跟各位很快的复习的回顾了一下什么是向量的 cross product， 那下面呢我们就来看看一个外力作用在钢体上，对钢体上的某一点所产生的力矩跟这个向量 cross product 之间有什么关系。我们刚刚跟各位简单的介绍了一下，回顾了
向量的 closed product。 那我们先来看看向量 closed product 跟一个外力对一个光体上的某一点所产生的力矩之间的关系。如果你们现在看右边的这个图，有一个外力 F 作用在点 A 上，我们一般的外力基本上来讲，我们就是讨论到它的大小跟方向，包括作用线跟方位。但是事实上，如果要考虑到了外力对钢体上的某一点的力矩的话，这个外力的作用点，也就是图上你们所看到的那个 A 点，就是现在外力的作用点，基本上来讲也是很重要的。那我们现在就定义这个式子 MO 等于是一个外力作用在钢体的 A 点上的一个外力对钢体的任意点 O 点所产生的力矩，我们把它叫做 M sub O。 这个下标 O 指的就是我是对哪一点取力矩。很明显 M 你们看粗体字是一个向量，它的定义就是等于 R cross F， 是一个 cross product。 而它的 R 呢，就是从 O 点到 A 点的位置向量，也就相等于 A 的坐标减掉 O 的坐标，但是不要除以它的大小，就是 O 到 V 的位置向量。以图形上来讲，就是 A 的坐标减掉 O 的坐标，这个我们就叫做作用在 A 点上的力量 F 对 O 点的力矩。好，我们现在来看看，因此呢，这就很明显，我直接利用向量的 cross product 可以求的 MO， 我们看看它的大小方向是什么。当然首先很明显，第一点，这个力矩 MO 它的方向，也就是这个力矩的作用线，一定垂直于力量 F 跟 O，也就是跟 R， 或者是垂直于 F 跟 R 所构成的平面。如你们现在看到了这个图所示， MO 因为它是 R cross F， 所以依照 cross product 大定义， MO 一定垂直于 R 跟 F 所形成的平面。而 MO 的方向，就它的 sense， 就是依照右手螺旋定律，也就依照 cross product， 记得是 R cross F， 不是 F cross R， 这个千万不要记错。力矩是等于 R cross F， 所以它的方向就是你的右手从 R 转到 F。 但是呢，你们记得以这边图来讲，从 O 到 A 的这个 R 指到 A， 我必须要把这 R 延伸出来啊。你们像我刚刚讲的 ，R 是要延伸出来的，所以这边来讲 ，R cross F 是朝上，这个是我们所说的它的方向。那大小呢？大小就是 R 的大小乘上 F 的大小乘上 sin 西塔，这个西塔就是 R 跟 F 尾巴对尾巴所形成的角度。那可是我们也看得出来 R sin 西塔，从右边这个图很明显可以看出来 R sin 西塔也就是等于 O 点到 F 的作用线的距离 D， 所以 F 对 O 的力矩就是等于 F 的大小乘上 O 到 F 这个作用线的距离。这个就解释，我们再回到刚刚前面的定义，前面我们说是 R cross F， R 是从 O 到 A 点的距离，这就告诉各位，这个 R 不一定是 O 到 A 点的距离，只要是 O 到 F 作用线上任何一点的距离都可以。我来重复， O 到 A 上面， O 到 F 作用线上任何一点，它不一定要到 A，O 只要到 F 作用上任何一点的距离都可以。因为你如果是在 F 不同的距离，西塔会变， R 会变，西塔也会变，但是最后的结果还是等于 O 到作用线的垂直距离。这个就是
就是这个就是所谓的，也就等于说这个低，你们知道就等于是属于利弊，就是欧到这个的垂直距离。可是基本上来讲，如果是二维我们会用这个公式做，三维我们通常不会，三维我们还是用的是 R cross F。 只是我再强调一下，这个 R 就是从点 O 到 F 上的任何一点，不一定要到接触点， F 上的任何一点都可以，最后出来的结果都一样。好，我们现在知道了所谓的 R cross F 代表 F 对 O 点的力矩，而这个力矩呢，它的方向是依照右手螺旋定律，它的作用线垂直于 R 跟 F 的平面。那什么，这已经回答我们刚刚讲的两个问，那第一个问题，如何利用向量来计算力矩，最后它的功用是什么呢？这个大家不要弄混，它的功用就等于说，这个就是说 F 乘以 D 是，顶好是这个力量会使这个物体绕着通过 O 点的这个 MO 轴转动的力量，这个的大小就是使这个物体可以绕着一个轴转动，哪一个轴？通过 O 点的那个轴，通过 O 点的什么轴呢？就是 MO， 也就是垂直 R 跟 F 的那个轴，因此它是一个固定的。以这个手机来讲，我这边有一个力量作用在这个手机上，这个力量对这一点的力矩跟这一点力矩不一样，我对这一点力矩就是要使这个物体绕着通过这个点的轴转动，对这一点的力矩就是要使物体对通过这一点的轴转动，对哪一点起力矩就表示你这个力量想使这个物体对哪一点转动。只是转动来讲它有很多轴，因为我们所谓的转动轴，四指是你在转，拇指就是你那个轴，那是哪一个那轴呢？基本上就是你本身力矩的那个轴， MO 的那个轴， OK， MO 的那个轴，你 MO 是哪个方向，也就是表示是使物体绕着 MO 来转动。讲白一点， F 对 O 点的力矩就是它的，就是说它产生的大小，使这个力矩就是要使这个物体以这个 FD 这个大小，或 RF sin 西塔这个大小绕着 MO 轴转动。这个就是一个力量对那某一个特定点所产生的力矩，它主要的物理意义，使这个物体绕着这个轴以这个大小来转动。 OK， 然后力矩通常，你们看右下角这比较小，如果是二维我们通常就是用一个这样子的弧形，我画这边好了，类似这样子，这个就是代表使这，那这个指的是二维的，也就是指的说我们的拇指垂直指面是转动轴，使这个是反时针转，如果你是这样子画就是顺时针转，这是一种表示方式。还有如果是三维的话有两种，第一种是像你们课本上这边所写的，它是用一个箭头，一个箭头，因为一个箭头代表力，力矩不是力，所以它一个箭头再用一个这个圈圈，但这三维不好画。我们还有一种画法，就是我这边讲的用两个箭头，记住一个箭头是代表力，两个箭头就代表力矩，唯一的是这两个符号有一个差别，这是代表四个指头的方向，这个是代表轴拇指的方向。所谓的力矩就是这个力量要使物体绕着我拇指这个轴以食指的方向转动。如果是画出两个箭头的画法，指的就是拇指的方向，拇指的方向，四个指头是转动方向。二维的画法呢，画的是四个指头的方向，千万不要搞混。你们课本上这边也是的画法是第三种，就是一条线加一个那个圈，但是那个基本上建议各位不要用，因为那个电脑好做，你用手来画不容易，建议各位都是尽量用这个两个箭头的。
反正一样，两个箭头就代表箭头，就是你拇指的方向。好，那这个力矩的因次，它就是力量乘距离嘛，所以因次就是 F 乘上 L， 然后在公制单位，这个注意啊，很有意思。公制单位，我们的单位通常用的是牛顿米，牛顿公尺。先写力量，先写牛顿，一点公尺。因次呢，反过来，因次是 feet 胖，先写长度，再写重量。为什么我也不知道，可是这就是惯用。我们用的是公尺，所以你记得是牛顿公尺，千万不要写成。千万不要写成这个样子，这严格说来不会错，但会让人家感觉你很不专业。所以力矩当然就是牛顿乘上公尺，以公制来讲。好，到这边为止，我们跟各位介绍了一个作用在 A 点的，如何计算作用在 A 点的力对 O 点所产生的力矩。基本上我们就是用 R cross F， 这个 R 就从 O 到那个 F 的作用线上的任何一点，我再强调一次，是任何一点的位置向量。然后所谓的力矩就是这个力量会使这个物体绕着通过 O 点的 MO 轴转动的量。那下面我们介绍一个名词 equivalent，这个中文翻成等效。就是同等的效果。如果有两个力，一个 F 一个 F plus， 是同等的效果，是代表什么意思？代表这两个力它的大小相等，方向也是相同，作用线一定是互相平行，但是不见得要重叠，而且这两个力对同样的钢体上的同一个点 O 所产生的力矩都是一样。所以我们说这样，因为这两个力就等于什么呢？它本身的大小方向都一样，它对这个钢体上产生的力矩也一样，我们就说那两只力是叫做等效，也就是我们之前讲的 F 等于 F plus，MO 等于 MO plus， MO 是 F 对 O 点的力矩， F plus 是 M， 这个是叫做一个等效。将来你们会常常看到名词等效 equivalent， 叫做同等的效果，同样的效果。两种力叫做等效，就代表这个两种力对这个钢体的产生的影响是一样的。好，这是一个，这我们只是等一下后面讲到会用到的。另外再介绍，就是我们再重复一下，我们通常一般在解决应用力学问题都把它分成二维跟三维。那我们这边讲的所谓的二维问题指的是两个，第一点，我的结构就叫二维，我只考虑物体的宽度跟长度，我不考虑物体的深度，物体本身就是一个二维，而且作用在这物体上所有的力都是在这个物体平面上。满足这两种条件，我们就把它叫做一个二维问题。我来讲讲二维问题包含两个，一个是物体本身，我们只考虑二维，你不能说三维的，如果有一个三维，你说这个物体我三维都要考虑进去，作用在这物体上所有力都在同一个平面，那并不是真正的二维问题，因为你考虑到这个物体的深度了。所以二维问题一定要满足两个条件，所有的外力都在同一个平面上，而且物体也只考虑这个二维平面，不会考虑三维的，我们叫做二维结构，二维问题。那是二维问题的时候要注意到，因为所有的外力都是作用都在这个同一个平面上，因此这个力量所产生的力矩的方向就一定垂直于这个平面。所以这是一个很 tricky 的问题，我们说这是一个二维的结构，但是作用在这二维结构上的外力它所产生的力矩的方向呢是第三维，是垂直于这个平面。如果是二维结构，力量都在这个平面上，但是
这个力所产生的力矩一定垂直于这个平面嘛，一定垂直于这个平面上。而且我们就看着它所产生的力矩如右边这个陀所述，因此这个时候我的力矩的方向是很明确啊。它不像我们前面讲的，如果是一个三维问题，我力矩有可能是任何方向，如果是二维问题，我的力矩只有两个方向，一个是突出纸面，一个朝向纸面。假定这是我平面，我的力矩不是这个方向就是这个方向，所以只有两个方向，它的作用线一定固定，就垂直于纸面。那如果这个时候力矩是指这个平面反时针旋转，我们就把这个力矩叫做正，记得反时针旋转叫正。如果这个力量是使这个力矩，这个力量产生力矩会使这个物体，这个二维物体顺时针旋转，记得顺时针依照右手螺旋，我的方向就朝向里面了，我们就叫做负。如果我把这个平面定做 XY， 那这个时候反时针我的力矩 MO 就是在 K 方向。如果是这个 case 呢，我的 MO 就是在负 K 方向。这是一个惯用法，如果是二维问题，我们产生的二维问题，我把 XY 当作那个平面，我任何力量产生力矩一定是沿着 K 方向，不是正 K 就是负 K， 反时针就叫正 K 方向，顺时针就叫负 K 方向。这个都是我们等下后面谈到。那下面呢，我们再跟各位介绍一个定理，这是一个呢叫做 Varigon's Theory。 它意思是说，假设有好几个力量 F1 F2 F3 如这个图所示，都作用在同一点，都作用同点 A 点上面，这四个力量对 O 点的力矩跟这四个的力量合力对 O 点的力矩，我们可以写成，首先把这四个力量，这几个力量加起来，像这边 F1 F2 就是我作用在 A 点的合力对 O 点的力矩，可以写成 R cross F1 加 F2 等等。但是我们已经知道 cross product 可以有分配率，所以等于 R cross F1 加 R cross F2 加 R cross F3。 那 R cross F1 就我们叫做 M1， 等于 F1 对 O 点的力矩， R cross F2 对 O 点的力矩，所以我们最后得到这个结果。如果有好几个外力作用在同一点，这几个外力的和对 O 点的力矩等于这些外力单独对 O 点的力矩的和。这就是 Varigon's Theory， 直接利用分配率就可以证明，很单纯。但是这个定律真正告诉我们是一件事情，它意思就是什么呢？如果我有一个向量可以分成三个分量，这个向量对 O 点的力矩等于这三个分量对 O 点的力矩的向量和。我再强调，再重复一次，如果我有一个向量，在空间一个向量可以分成沿着 XY 的三个分量，这三个分量对 O 点的力矩的和等于这个向量对 O 点的力矩。这个代表什么？因为你们不要忘了，我如果要找到，我要对 O 点取力矩， O 点到这个向量的距离不好算，可是它的三个分量都是沿着 XY 轴，所以比如说这是 FX， FX 到 O 点的距离可能就很好算 FY。 也就是等于是说，如果我要，我们刚才已经讲过算向量两种做法，一个 R cross F，一个是 F 乘上力 B。 如果我要找出来这个向量，这尤其是平面问题更有用，空间还啰嗦，平面是最简单。如果我们像这样，假定这是一个平面，我这边有一个向量，我这个向量到 O 点的距离我不仅能容易算，但是这个向量分量
到 O 点的距离不就是它的垂直距离，这个到位不就是它的水平距离，也就等于说尤其在二维的时候，我们待会举例子给各位看，在二维的时候你把一个向量分成 XY 两个分量，然后分别算出这两个 分量对 O 点的力矩是容易的多，然后加在一起，这个就是这个的定理主要要告诉各位的。好，那我们现在最后呢，我们现在来看一下这个一般的 case 了。我们刚刚前面都主要是在强调算力矩 R cos F， 但是用的就是 F 乘以 D， 现在看看直接又分量，所以如这个图所示，假定作用在 A 点有一个外力，它的三个分量是 FX FY FZ， 那这个外力对 O 点的力矩应该是等于 R cross F， R 就是 O 到 X， O 到 A 点的位置向量，所以呢因为它的坐标就是 XYZ， 所以等于 XI 加 YJ 加力 K cross FXI 加 FY 加 FZK， 那这是一个 cross product， 因此我们知道依照前面 cross product 它就等于这个行列是第一行是 IJK， 第二行是 XYZ， 第三行就是 FX FY FZ， 把这个行列式展开，就是我们利用就是知道分量 F 的三个分量以及 A 点的坐标 XYZ， 我们就可以得到 MO 沿着 X 分项的分量、 Y 方向的分量、 Z 方向的分量，把等号左边的这个行列式展开，那 I 跟 I 相的就得到下面这一个式子。 OK， MOX 也就是 MO 这个力矩沿着 X 方向的分量，沿着 X 方向的分量等于 YFZ 减掉 ZFY， MO sub Y 也就是 MO 这个力矩沿着 Y 方向的分量，MO 这个力矩沿着 Y 方向的分量可以等于 ZFX 减掉那个 XFZ， MOZ 等于 MO 这个力矩沿着 Z 方向的分量等于 XFY 减掉 YFX， 这些不见得要记，还是一样你要记得只是这一个，这个式子是针对原点 O 的，那我不见得是对原点起力矩，我也可以对任何一个点，比如说 B， 以现在右上角这个图来讲，作用在 A 点的外力 F 对 B 的力矩，那我知道 A 的坐标，我也知道 B 的坐标，也知道，所以 R 就是从 B 到 A 的坐位置向量，就是 XA 减 Y 掉 XA 减掉 XBI 加上 YA 减 YBJ 加上 ZA 减 ZBK， 所以等于你们现在这个上面所看到的 OK cross F， 那最后还是等于行，第一行是 IJK， 第二行就是 R XA 减 XB YA 减 YB ZB 减 ZK ZA 减 ZB， 第三列呢还是 FX FY FG 一模一样，这个就是很典型的你知道了 A 点坐标 B 点坐标 F 的三个分量，我们就可以算出它的力矩。我们再强调一下，基本上如果是空间的，用这个公式，用这一个公式，或者是前面的这个公式，比较不容易出错。如果是三维的问题，一个是对原点，一个是对任意点，所以真正最好记的就是这一个。对任意点，如果是原点就把 XBYBZB 当作0就完了，那如果是二维的问题呢，假定题目是二维，就我们刚刚讲，如果是二维，第一点不会有 Z 这个尺寸，第二点也不会有 FZ 这个分量，因为我的平面就是 FX 跟 FY， 只有 XY 跟 FXY， 那我们很单纯的就是把前面的这个式子，前面的这一个式子，或者是这个 MO 的式子，把 Z 等于0 FZ 也等于0都弄进去以后，我们会发现
二维的，我最后呢 MO 只剩下 K 方向的，就是 XFY 减掉 FXY， 那么 XFY 减掉 Y 乘上 FX， 如果是对 B 点就是那个 XA 减 XB 乘上 FY 减掉 YB 减 YA 乘上 FX， 就这样子，只剩下这两项，这个的就是二维的，直接从三维那边可以简化下来。所以意思也就是说，如果是二维物体的话， F 这个力量就是使这个工作键以这个大小在转动。记得拇指方向，因为它二维的，所以是我们食指方向，而且反时针就是正，顺时针就是负。当然好，我们现在要解释，你们看下面这个图，如果是二维的时候，其实你不见得要记这个公式，这公式不必要记。二维的时候我们可以考虑刚刚的 Variables Theory， 什么意思呢？就像你们看这个图，我们现在假定二维有个 F， 然后 F 呢分成 X 方向的分量跟 Y 方向的分量，所以如果我是对 O 点，这个图上对 O 点，我要找到 F 对 O 点的例举，首先 FX 对 O 点的例举，你们看很明显它的利弊就是 Y， 而且这是 FX， 这是 Y 的，这就是 R 的，是顺时针，因此我们知道 FX 对 O 的例举就是负的 Y 乘上 FX，如你这边所看到的负 K 方向，然后呢 FY 对 O 点的例举就是 X 乘 FY 是正的，所以最后得到这个式子 X 乘以 FY 减 Y 乘以 FX， 这就是我们刚刚讲的 Variables Theory， 是说任何一个力量它对某一点的例举可以等于它的分量对那一点的例举向量和。三维的不见得好用，二维的很好用。我们一般在做二维的例举，讨论一个力量对二维的例举的时候，基本上不会用 R cross F， 直接就用 F 乘以 D， 就是把我这个力量分解成水平跟垂直的分量，找出水平跟垂直的分量对那一点，不管 O 点还是 B 点的力弊，然后一乘，乘出来的结果就记得是顺时针还是反时针，永远记得 R 跟 F 一定是要尾巴对尾巴。在我们讲粒子以前，给各位再回顾一下，这一节我们谈到的是一个外力对任何一点所产生的力矩，它的算法就是 R cross F， R 就是从那一点 O 或是 B到 F 的作用线上，我再强调是作用线上任何一点的距离，不一定要到 A 点，看你哪一个点方便。那如果是用向量，就你知道 O 的坐标、 A 的坐标跟力量的三个分量，我们就是那个行列，是第一行是 I 接 K， 第二列呢就是我们的 R 的三个分量，第三就是 F 的三个分量，展开来就是我的这个例举。那它的大小也可以写成 F 乘以 D， 或是 RF 上以细打。这个力矩的意思就是这个力量会使这个物体绕着通过 O 的 MO 轴产生转动，依照右手螺旋定律。 OK， 如果是一个平面问题，我们用 Variables Theory， 就是找出这个力量的分量对某一点的例举会比较简单。那我们下面这个例题我们再来看，这些呢，这是一个拉杆 OA， 有一个500牛顿的力量朝下作用在 A 上面，而 O 点这边呢是连着一个轴，所以我这个力量往这个拉杆往下拉就可以使通过 O 点的这个轴转动，那中间距离是600个毫米，也就是 0.6 公尺。他想问我们几个问题，第一个问题，这个500牛顿朝下的力量对 O 点产生的力矩是多少？
也就是说会使这个拉杆绕着通过 O 点一个轴转动。第二个问题，他是问如果同样在 A 点，但是呢反过来讲，不是500牛顿力量朝下，我是有一个朝右的力量，水平力，那这个水平力的大小要多少，使得它会产生对 O 点产生同样的力矩。第三个问题，我们问的是如果我现在希望，因为刚刚那两个力量当然不一样，我现在还是希望产生同样的力矩，但是我希望产生的力是所有，因为我们就知道我这个方向一改变，力的方向一改变，力矩不一样。那第三小节他问的就是我要使我这个力量最小，那这个力量应该多少，以及方向是哪里，就是我朝哪个方向施力产生同样的力矩，但力量最小就是最省力。第四个问题呢，我们现在还是一个垂直朝下的力，可是这力量我给它变大了，变成1200牛顿，那我应该是摆在 OA 这个杆子的什么地方，就是这个施力点是哪里，可以产生同样的力矩。第五个问题是一个观念，他问的是前面 ABCD 力的方向不一样，大小不一样，但是产生力矩都一样，他们叫不叫等效，同等效果。 OK， 叫不叫等效，因为它力矩都一样啊。第一个很明显的这个是个平面问题，我没有考虑杆子的深度，我的力量 F 也在这个同样的平面上，所以像我们刚刚讲的，因为是平面，我们的力矩我就把它只考虑 F 乘以 D， 我直接找它的力比。第一小题很明显，我的力臂也就是 F 这个力量到 O 点的垂直距离，事实上就是 0.6 公尺乘上 cos60 度，因为它角度是60度，所以我们的力臂就是，我的力臂就是等于这个500乘上 cos60 度。然后呢我们还是再画一个问样，这个是力，这是 O 点，我画的是这样子，所以呢尾巴对尾巴，所以这是 R， 所以 R cross F 是顺时针，所以我们带一个负，所以我的 MO 等于负，我就直接带上负，因为我是自己判断，负的500乘上 0.6 的 cos3 乘上 0.6 的 cos60 度。最后您 cos60 度是二分之一嘛，就500乘以 0.3， 所以我们得到是负150牛顿公尺，记得不要忘了单位，或者是这两个答案，一个是负的150牛顿公尺，我们就可以，或者就只写绝对值150牛顿公尺，后面加上一个 CW clockwise 表示顺时针。你们各位同学 CCW 最好分清楚，分不清你就直接写中文顺时针逆时针，或者是还有一种，你不用这个 CW， 你就在这个正的这边呢就加一个这个符号，也可以，都会被接受，但你要告诉人家方向。可是记得我后面有用 CW 或是有加上这个符号，前面一定要正的，绝对不要写这个答案。不要后面加一个符号，方向符号，前面写一个负，这个是绝对错的，因为这会人家搞混。我不知道你真正方向，你这个负是不是代表说顺时针要变逆时针，就是只要你在应用力学里面写答案，后面只要有用方向符号出现的，CW 也是一种方向符号，前面一定要变成正，这个请各位特别注意，这是第一小题，很简单。然后第二小题指的就如果是变水平力，它的力偶就是负的150，它是变水平力，水平力的话呢，我们的力臂就是 0.6 乘上 sin60 度，所以负的150等于我的 F 乘上 0.6 sin60 度，我们直接除过来可以解 F， 解 ZF 大概是288牛顿朝右。
也就是说，如果在 A 点有一个朝右的280牛顿的力，也会产生负的150牛顿公尺的力哦。第三个，我们希望看在什么方向力最小。不要忘了，如果我要力量最小，那就代表我的力臂一定要最大。那以这种 case 来讲，下面都显示我的力臂要最大，一定就代表我的力，因为最大的长度就是 0.6 嘛，所以我的力就必须是要跟我这个 OA 这个杆子垂直。因为这个，因为永远记得力臂就是点到 F 的距离，那你要 F 最小就要力臂最大，力臂最大就是 0.6， 所以我马上就可以乘出来，负的150等于 F 乘上 0.6， 所以除过来以后我的 F 就等于250牛顿。那方向呢，就是讲的，因为这边是60度，所以跟水平轴加掉30度，这个很简单，我就不在这边细写了。 OK， 很容易可以看出来，像这个时候也是这样，方向要，因为它有问题，到你方向。第四个问题，我们问的就是，如果我现在把这个力量，把这个垂直向下力变成了1200牛顿，要产生同样的力偶，它的位置在哪里？我们假设它应该在 C 点的位置。所以首先是负的150等于1600牛顿的力量乘上我的力臂 D， 除出来以后是等于 0.125 公尺。这个指的是假定我是放在那个 B 点的话， OK， 假定我是放在 B 点， O 点到位在 B 点的垂直力的力臂，也就是它的水平距离，因此它真正的 B 点的位置就是 OB cos 60度等于 0.125， 所以我最后算出来 OB 是等于 0.25 公尺，也就本来是600，我如果变成1200的话，我就离原点 250mm 的地方就可以。那好，这几个都算完了，最后他问这些力是不是等效？答案通通不是。为什么？我们前面回顾一下，我们前面跟各位讲过，两组力如果等效，不只是他们对同一点的力矩都一样，这个 ABC 都符合，但是还必须这两个力的大小方向要一样。我们这四个题目大小方向通通不一样，第一个是 F500 朝下，第二个是 F250 朝右， OK， 第三个是第三个呢是朝下水平的30度，第四个是1200朝下，大小方向都不一样，所以它们绝对不是等效。啊，下一个例子，刚刚是你们课本上的第一个例题，第三章第一个例子。下面这个例子呢，是你们是点线你们课本上第三章的第四个例题。他这样讲的，现在这边有一个板子， OK， 然后他在 A， 这个板子在 AB 两点用个 bracket 就是那种铰链，就是门上那个，也就等于说如果没有这个 CD 的这个绳索，这个板子啊就会重量就会直接贴平到这个墙上，所以它是利用 AB 这两边的这个 bracket 这个铰链，加上从 C 到 D 的这个绳索把它支撑，让它达到平衡。那我现在知道作用在 CD 这个绳索上的张力，因为它跟那个重量有关，那我们还不算平衡的问题。我已经知道如果我在 CD 这个绳索的张力是200牛顿，这个板子就会在水平状况达到平衡。我们现在问的就是作用在 C 点的绳索张力对 A 点的力矩。首先第一点，这题你们要注意到是作用在哪一点，如果是作用在 C 的绳索张力，这就是张力的方向，如果题目问的是作用在 D 的张力，这个就是张力的方向，这两个力量大小相等，方向是相反，所以先弄清楚是作用在哪一点。这就是我们讲的外力的作用很重要，
因为它是作用在西，所以我知道我的张力方向是从西到低，我们将来就要找西到低的位置向量。知道西到低的单位位置向量，也就是单位向量，然后我们就是 R cross F 就完了。这个我就不会去找 A 到 C D 的距离，我不会去找那个 D， 明显不是很好找，我直接就用向量乘法啊。如果我们把最角落这个点定作原点，分别有 X Y Z， 定出一个坐标，水平是 X， 朝上是 Y， 朝前面是 Z。 然后呢，那我们要分别知道A 点的坐标，我要知道 C 点的坐标，要知道 D 点的坐标。要知道 C 跟 D 的坐标，是因为我要找出来从 C 到 D 的位置向量，这样我才可以知道力的分量。那要 A 点的坐标，是因为我是要对 A 取力矩，所以我要知道 A 到 C 的位置向量。首先就像我们这个你们荧幕上所看的 A 点的坐标OK， 因为 A 点它的坐标就是在那个 YG 平面上，所以它的坐标是 X 是等于0，然后嘛 Y 也是等于0， Z 呢就是 0.8 加 0.24 等于 0.32， 因为它就在 Z 轴上。 C 点的坐标呢， X 是等于 0.3， 我们这边有写 X 是等于 0.3，Y 就等于0，因为它在 XZ 平面上， Z 就是从到尾它是等于 0.4， 80加240加80等于400，等于 0.4 公尺，我们单位都化成了公尺。 D 的坐标是在 YZ 平面上，所以 X 等于0， Y 是等于那个 Y 的坐标是那个是 0.24，0.24， Z 的坐标呢就 0.08， 因为80 mm 等于 0.08。 这三个都出来以后，首先我们先来决定从 C 到 D 的位置向量， OK， 这个就是写成 D 对 C， 记得 D 对 C 就是指的 C 到 D， 也就是 D 的坐标减掉 C 的坐标。因此因为我们是要朝作用在 C 的拉力，因此是 C 到 D 的位置向量， D 坐标减掉 C 坐标，所以是等于负的 0.3i 加上那个 0.24 J 再减掉 0.3iK， 然后它们的平方和开根号刚好很巧等于 0.5， 那就是我的长度。那我再拿这个向量，这个位置向量除以长度，就是 C 到 D 的这个绳索张量，它的单位向量。所以我们说 F 等于200乘上 C 到 D 的位置向量除以它的大小，把上面这个结果都除进去，这个最后这个就是等于我的绳索它的三个方向的分量，大小我们都已经知道了。然后接着呢，我要对 A 点取力矩，就要知道 A 到 C 的位置向量。A 到 C 的位置向量，就是拿 C 的坐标减掉 A 的坐标，所以是 0.3i 加 0.08k， 就那么简单。那这个都知道了，我要问 A 点的是什么呢？那就很简单，就是 R cross K。第一行是 IJK， 第二列就是 A 到 C 的那个位置向量的三个分量，第三列就我们刚算出来的 F 的三个分量，行列式展开来，我们就得到了它的力矩，剩下就是不要计算错就好，以及加上写上单位。这个结束了我们第二个小节，如何计算单独的一个作用在 A 点的力量对任何一点 O， 它不见得是原点啊，对任何一点 O， 它的力矩，它的就是等于 R cross A，R 就是 O 到 F 上的任何一点的位置向量，可以是任何一点，答案都是一样的，它的大小也等于是 F 乘上它的力比。
那用二维的话会比较好做。那这个力矩的物理意义就是说，它的就是说它这个力量会使这个钢体绕着通过 O 点的 MO 轴产生多大的一个转动。OK， 值越大，产生的转动的力量就越大。